请你说说看这一次的活动和感想。这次我们班在圣诞节时举办了一个活动，就是帮忙弱势儿童的。我们就在圣诞节前一天，我们开了一个同乐会，但我们并不是真的玩乐，我们是把同乐会改成了零钱劝募会。我们还邀请了校长，还有班上同学的父母们，以及班导主任来参加这个活动。我们还准备了很多的表演，表演给他们看。我们还有捐钱给那群弱势的儿童们。我们这次的活动就是为了帮助那些就是系统认为我们好的小朋友。我觉得这次对我们来说是个很好的帮助人们的机会啊。我觉得我们以后升上六年级可以用更多的方式，还有我们还要制作一张简报，这个是专门关怀儿童还有一些可能肢体上有障碍的同学们的。我觉得这次真的做得很好，就是这样子。我说到什么了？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你的感想是什么？我的感想是我们有做海报那些，然后来宣传，然后我们还有做表演，然后也有很多家长们来看，虽然这也可以让我们练练胆量，虽然很紧张，但是也很有收获。来说说看你的感想。我觉得这次的活动很有意思，因为可以帮助弱势儿童，那我觉得很有收获。而且表演的时候也可以训练自己讲话。来，你说说看你的感想。Thank you.